来教大家怎么调整这带锯机哈但是带锯机你在用之前，你还是要知道说这个锯片有没有正常。它正常的话就像这样，它的平放的时候它会是平行，它不会是呈现这样子。如果变形的话，它就变成八字形，就变成这样。你平放的时候它就变成这样。如果平放是那样的话，你就是那个锯片就是不正。一般的话就是像这样，就是平的。它不会是八字形这样。好，现在我们上去那个带锯机，让它调整给大家看看。应该有看到新物件。那由于这个目前或者是说他自己的本身他要购买的一个47平这个16年的房子，2480万的这个房子，可能在基本上贷款条件陈述上还有包含自备款，另外可能还要再准备。锯片就这样放进去而已。然后我们要把这个锯片把它撑紧。撑紧之前呢，它这边会有一个阿收比，然后这边等一下要升上去超过这一个如果是弹簧式的话就没有这个部分，但它一样会有一个阿收比在这边的，不要夹到这边阿收比都没有，没有的话锯片就容易断掉，然后轴心也容易轴承也容易坏掉，跟轴心。现在我们先把它升上去，撑起来之后，它在固定的地方就会离开这边，这边还有阿收比，再上去一点也还可以然后上去之后，我们就是要转这个是在调锯片的前后，我们先慢慢转，现在锯片还很外面，我们就要再把这个轮轴再把它顶上去，慢慢把它顶上去。不用急了，慢慢来就好。它这如果锯片有再重新延展过的话，它这边会有延展的痕迹，然后调的话就会调得进去，它不会再一直跑进去，这样慢慢调就好。现在还在顶上去。它转下来的话。这样子转下来的话，它锯片就会跑出来。这样子锯齿有在外面就可以。下面也一样。它确定不会跑之后就可以开起来运转。就是这样而已。手转之后运转正常之后再开电了，不要直接就开电。